寧願與你一分一秒，視作一生中的小插曲，停在最遠處送給你祝福。時常夢見你相識一個，為你披起婚紗慶祝，連幻想我也有些痛卻心足。聽你開心結局，只放心你讓我瞑目，有斑點狗與我流連到比細小屋。原來越愛我越需要嘗試放手，躲進地球後大方一點撤走，遙望你最後一眼，微笑與否，名分縱使沒有，願你在未來的配偶，令你活到這麼甜，削減我掛念你借口，明天快要稀釋沖淡，別要天天考記憶，明日愛你要轉一個方式，如重讀我送一本小説，令你輕鬆多於嘆息，期望你世界再不要太灰色，我的觀眾席遠遠起哄為你努力，每一天打興你，全民快樂也忐忑，原來快樂我越需要嘗試放手，躲進地球後大方一點撤走，要你最後一眼微笑與否，名分中沒有，願你為着人生奮鬥，別理會我怎麼受。Just close your eye and be with you, be forever, always by my side. No matter what coming by, you touch my heart， 人你越與我感到難以放手。I love you forever， 期望你好變夠。By the star in the sky，願你共未來的配偶，別要像我這麼愁，至少叫你綻放笑口，哪怕是我荒謬。